8月9日晚，吴亦凡通过微博晒帅照，并喷文道：“只要有你在，一切 all right， 无论你需要什么，我都会安排。”照片中，吴亦凡身穿红色格子上衣，坐在高高的白色凳子上，双眼微闭，低着头，好似在沉思，忧郁又帅气，迷倒众网友。网友看到此帅照后，纷纷围观并留言称：“只要有你在，一切都好。”也有网友称是新歌歌词吗？乖巧等待。更有网友称，工作之余也要注意休息，辛苦了我的小超人。8月6日，吴亦凡在自己微博上传一张照片，并配文称：“我可能要住在这儿了。”照片中，吴亦凡与工作人员坐在录音室的椅子上，背对镜头，看起来正在交流工作事宜。网友纷纷表示：“辛苦了，加油，期待新专辑，认真工作的哥哥子盖支持你，我们永远是你坚强的后盾。”吴亦凡在中国新说唱中继 New Freestyle 嘛，又带火了子盖一词。近日有网友发现，子盖不仅被国内网友广泛应用在日常生活中，还被收进美国俚语词典 Urban Dictionary。